式开始。哦，下势稳加确认29号钮，还是发起了口攻，但是支点并不是很理想啊。 是的，这个还没有达到预期目的啊。15号钮4-4，找了这一招以后就特别小心了。哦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，左溜。啊！没法做啥？那么15号跑啊！把你做好啊！注意，两位左右高手，好用的啊！这个刚才骑在牛背上这个小兄弟左右高手。 我们以为他是贵州人，后来听说刘杰朋友他是闽南人。本来我是计划看他到他们再给帮我们左右，没想到到时候他有没有时间啊？他在这几天在场上给我们表演他的左右跳技啊，确实是非常厉害的一个这个名副其实。